有人显然是用纸板，你看啊，啊，有人是用纸啊。好，先回答纸板的哈。老师，请问你当初为何决定要生，想生小孩？我当初决定为何决定想生小孩？我不是说我没小孩吗？啊，想生小孩，我那时候根本就没想过。你就觉得人就应该结婚、生子，然后老，然后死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我从来没想，我只有想到说，我后来因为没有小孩，所以就考虑要不要有小孩。你没有小孩，有小孩有很多种方式，一个就像最近新闻上的那个，你去找代理孕母，但在台湾现在是不合法的，所以你只好在国外找。其实已经很多有钱人在国外找代理孕母了哈。这如果会你会看新闻的话，这个事情连着上一个事情，再连着上一个事情，这些人大概是朋友，然后大概来自于同一管道，我猜是这样啊。所以我不是什么决定想生小孩，我想生小孩从来没想过，是后来生不出来了才在想要不要啊。那大部分的人啊，大部分的人生小孩这件事情是天经地义，不必花大脑想的。你如果今天要跟一个人结婚，也结了婚了，你想在婚礼上人家会祝福你什么？早生贵子啊。婚礼上会有人说不要生啊，麻烦啊，你结婚已经是一大灾难了，再生就第二灾难，你停止吧，有这样说的吗？被踢出去，我跟你讲啊。所以你好好说歹说的吉祥话里面一定有一个早生贵子，没有说不要生小孩啊，大家快快乐两个人活就好，没有。所以我们的文化，你某种程度已经不会去想这个问题了，只有当你没小孩的时候，你可能才会想，哎呦，我没小孩了，那我要不要小孩？我要小孩做什么啊？所以那个代理孕母当然是一种方式啦，试管婴儿是一种方式啦，人工受孕是一种方式啦，啊，收养也是一种方式啦，啊，其实有很多种方式啊。那代理孕母引起的道德问题比较大啊，后果也可能比较严重啊，还有一些信念的问题。你要不要把另外一个人的身体当成工具，尤其女性的身体？这对我们念社会学来讲，这是很大的挑战。啊，你只要不念这个，你不相信这就算了。我们念这个的，相信人的尊严是很重要的，所以连这都做得出，那你还教社会学，你的人格必须分裂到某一个地步，否则的话你做不下去啊。我们念书啊，这种事情，有的人的学问只是混饭吃的工具，有的人学问是他终身相信的，我是比较偏向后者，所以我不太能做我不相信的事情，啊，我宁可不做。啊，所以后来想想有些办法我跟我太太都尝试过，后来决定那没有就算了，啊，没有就算，也考虑过啊，很严肃的考虑过收养小孩的问题。我觉得收养小孩是一个 option 啊，因为你不能生，别人生了不能养，那这其实是可以配合的啊，但是大家在思想上准备都还不够啊，我那时候也没有这方面的准备啊。好，你觉得养宠物有助于两人的关系吗？没有，养宠物可以看出你对于另外一个生命的做法，啊，对于有人不喜欢小动物，有人虐待小动物，你跟这种人在一起，不必的。那有人要对小动物呢，这是一个极端，过度溺爱，把小动物当人，给他买娃娃车，他四条腿是干嘛？他整了他是，啊，给他穿衣服，最夸张给他穿鞋子，他要有鞋子，上帝不就发明鞋子给他穿了吗？拿着那个狗啊猫啊穿了鞋子以后就全身不自在，你看过那个影片吗？那根本就是一个虐待嘛。穿衣服可能还 OK 了啊，穿衣服还可以，有的我们因为在台湾嘛，到处有那个这叫什么呢，养宠，那就是生宠物来卖的那一群人啊，那他管他那个宠物原来在什么样的环境，哈士奇狗在台湾住，哎呀，他不是最冷的地方，你把他带到阿里山什么，那有道理你知道吗？你把他住在台北市，你除非开冷气给他，所以那种都不应该这样做的事情。台湾呢，就那狗可爱嘛，就养这样哈。台湾那种长毛犬其实不应该在台湾养的哈。你真的有人道一点的那个，那么多流浪动物摆在龙阳动物之家要被销毁，要被那个收养，他们不就很好吗？有人要花个三四万啊，就是为了那个。然后，哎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。我自己养的都是流浪猫、流浪狗啊。我觉得这个生命尊重比较重要，你去为了那个，然后人家又去培育这样的动物，然后最后从两只配到一堆，然后生出那些遗传疾病，
那到时候兽医又赚大钱啊，因为没有健保。你养过动物你就知道，去看病啊很贵的，动不动三四千啊。啊，那这个既然养的人大概都愿意花那个钱，所以动物没有要求健保的。所以兽医啊，现在你当人医不如当兽医啊。兽医第一个没有医疗纠纷啊，死一只可以赔你两只啊，因为都长得一样嘛，是吗？你能分得清楚那不同的狗种吗？我们当主人的分得清楚，你们来看不就一只狗吗？我的狗还常被认为是猪，你看，真是，那是可爱，你讲它很可爱 ，OK 了啊，所以有助于两人的关系吗？要看两个人，两个人如果对宠物的态度一致，那当然有助于了。因为宠物会对你，像我们家狗啊，真的早上起来你第一眼就看到它，它就对你像百般的可爱，它从来不会批评你，哎呀，你的课上的不好啊，然后钱赚的太少啊，它会完全没有对你有任何 judgment， 完全没有，所以每天看到它，纯然对你的高兴，对你的好，你在工作怎么如何不顺利，回家它就是喜滋滋迎着你。另外一个人可能就不一定这样，它有它的情绪，那狗跟猫啊，猫当然就高傲一点了哈，你再怎么样你都是要取悦它的。啊，所以养猫跟养狗不一样。我以前只养猫，我觉得人的民主就要养猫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很难让猫听你的，所以你就必须学习民主的精神。你不让它听你的，你就跟学习怎么样跟学习跟它和平一下。狗啊，养了狗，我以前这样说，现在也觉得差不多。养了狗人容易人呢有那种老板心态，我可以控制你心态，因为那狗就是百般对你好，你真的怎么蹂躏它，它都愿意。别人不行啊，那狗可以啊。所以啊，骂人狗腿，你听过骂人猫腿的吗？懂吗？这有它道理的，真的有它道理。在外人来看，你觉得那个为什么狗要跟主人那么好？你如果知道那个它是情绪的动物啊，或做情绪劳动的动物，那狗扮演的非常非常好的角色。啊，有的有养狗有养过小孩的朋友说，你养小孩不如养狗。养小孩听你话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这些钱都值得，然后养着小孩真的是很值得。万一那小孩跟你拗，或者那小孩到时候做了一些伤天害理的事情，还不如养只狗。你什么时候看到狗做伤天害理的事情？狗什么时候酒驾开着他的狗的那什么保时捷去撞人家？啊，狗的法拉利什么时候被人家刮过？嗯，好吧，所以可否替代小孩啊 ，pet？ 我想大概是不行了哈。但是纯粹从情绪功能来讲，非常单纯的情绪功能。你养小孩还有经济方面的，但纯粹从经济功能来讲，养宠物是最好的投资，因为那个回馈，情绪上的回馈是超过100%的，绝对值得，绝对值得啊！但是我不赞成各位去买狗啊，我建议各位去领养狗啊，所以这是我的个人的意见啊。好，谢谢你用这纸板。其实纸板那么大，你只写在上面，你就下面就不必塞进来，塞在里面，派大星很苦的啊。替派大星想一下，虽然它不是宠物啊。好，然后另外这个问题，老师眼睛开过刀，所以你们的小字我看得到，我的很多同年纪的人都已经看不到了啊。老师，哎，这个回答叫老师，你新来的，你不知道我现在的称号吗？老师，请问如果一个人有依附焦虑的行为，常常怀疑自己的另一半等等，要如何解决改善？括号，而且自己不能控制自己不去怀疑，如果你真的觉得你自己不能控制自己不去怀疑，这个绝对不是我能解决的问题，这是要涉及到医疗行为，各位可以去看加医科，跟他讲你有这个症状。有这个状况，看看加医科医生有没有办法。因为加医科呢比较含蓄，如果叫你去看精神科，你压力会很大。可是加医科可能就会把你转到精神科啊。那呵呵啊，就反正的男汤女汤，最后还是同一个池嘛，对不对？能解决你的问题最重要嘛，因为精神科有那个社会上这种负面的效果嘛，所以你去看加医科。先呢，当然最好你在学校是学生，你就先到辅导室找老师聊聊，看看你的问题是不是真的严重到需要进到医疗体系。如果不是啊，靠着这个现有的諮商的办法能够改善你这种状况，那最好了，对不对？如果不是，那你也觉得状况不好，影响你的生活，那你当然透过一些精神科的治疗啊，能够改善，那是最好。老师是没有办法的啊，老师只能提供你一些意见，提供你一些方向。
在不是这种身心性的问题上面，老师扮演的功能会好一点。因为到目前为止啊，虽然我这学期比较忙啊，现在年纪比较大，但是总还是有人会来找我谈论他的感情问题。上礼拜呢，下课以后我在收东西，你们同学大部分都走了，有一个人坐在那儿，我一看有点认识，啊，我虽然不会记得你们所有人名字，但长相我大概多多少少有印象。你们大家都觉得老师不会认得我吧？哎，不会认得你，站在讲台上试试看，啊，我眼睛开过刀，所以远一点同学大概有轮廓，但是，啊，万一你吃东西香味是会飘过来，知道吗？啊，老师鼻子非常灵的，那我就觉得看过他，他就过来了一个社会人士，我说怎么样？他说老师你有空吗？我可不可以请教你几个问题？那非常礼貌啊，我就说好。他说我因为口拙，而且我看了你的开放式课程，我知道你不喜欢用 email 回答问题。对，我非常不喜欢 email 回答问题，因为那个三言两语讲不清楚啊。然后到时候你可以说，你看你是这样讲的啊，我常常讲很多话，你抓住我那句话，那真的是你倒霉。他就写了两张满满 A4 的纸，这样，然后我就很快的把它看过一遍，然后我就知道他的主要问题在哪里，然后我就给他我的看法，这样，非常高兴的要走，谢谢，没有多余的问题。我说你是在台大附近住在附近，还是在附近上班呢？他说没有，他专程为了来听我的意见，请了两小时的假。然后我说我讲的对你有没有帮助？他说帮助非常大，就非常高兴的就离开了。我就非常高兴那天，啊，我那天非常非常高兴，因为每次上课哈，你都知道，很多人愿意选我的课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真的。我的另外一门课就没那么多人要选。如果我的所有课都很多人要选，那就是我的关系。如果有些课很多人选，另外课没什么人选，你就知道那不是我的关系，是课的关系。那这个课呢，很多人想修，很多人想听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们都知道。那今年呢，因为有因缘际会，能够上这个开放式课程，我都简称上电视了啊。对我来讲，有荧幕就叫电视了啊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既然受看的人非常多，我昨天才发现才12000多笔，今天已经15000多笔，这样下去怎么得了？啊，而且下去还要在那个哈。什么得了，不是不好的意思了哈，完全是好的意思。那我希望你们真的能够学到东西，来这堂课不是来凑热闹啊，这堂课真的你能学到东西。那你不要完完全全相信我讲的一切，我讲的一切都有时候都有思考的结果，你要遵循我的逻辑才知道这个答案，不要就一下子赞成或反对我的结论，然后不看我的思考结果啊。我想看这个在另外一边看电视人也是一样，好吗？啊，重点，我的重点常常不是在回答你们的问题而已，回答问题是很重要的啊，因为我们教书或有些研究不会研究到你的问题上面，那有时候我有些看法是可以帮助你，但是呢，我们花那么多时间，三堂课的时间，大部分时间是在上课内容，不是在回答问题，你就可以知道啊，这个比重的问题。那有时候出外演讲没办法啊，因为2个小时要达到一些效果，然后能够纠正同学的一些好像根深蒂固的没有好好想过的看法，所以当然以回答问题为主啊，这是不一样啊。好，那今天的新的问题，不是今天新闻，哎，这个人就比较跟上时代。亲爱的括号新月老大神，我还没有，我是候选人，你不要就把我逼上那个位置啊，我还是候选人。 OK， 听说现在这个竞争非常激烈，上礼拜我们不是回答那个问题吗？说那个家伙在 PTT 上写什么去死吧月老吗啊，然后有个同学后来下课跟我说，老师有一个人，他以为那个人是我，说已经在 PTT 上回答他的问题，而且已经指正他的错误，他看他讲的讲法跟我讲的很像，他后来怀疑是不是我。我说我不上 PTT 的，这样，所以我后来就惊觉到，天哪，现在很多人都已经要抢这个位置，而且想法越来越接近啊，这真的很可怕啊。好，新的月老大神加候选人，谢谢。我和朋友最近讨论到爱情中的变与不变。好，你谈恋爱就好，你谈把恋爱当成东西来研究很辛苦的。他觉得人一直在变，把眼前过好最重要。这话讲的跟没讲一样啊。第一个变跟不变，你要看是哪个部分。我们看你的问题先念完好了。
我则认为人应该有不变的本质。你们两个鸡同鸭讲，其实讲的是同样的话。你好吗？你听不懂，说你讲什么啊啊？你好吧？啊，其实都讲一样的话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好，最后我们都觉得有点被说服了，但也互相不服气。两个非常无聊的人啊，真的非常无聊的人啊。我希望你们谈的多一点啊，不然的话这样真的蛮无聊。老师怎么看？如果人总是在变，我们如何找到未来的理想伴侣？如果人有不变的东西，我们又如何找、寻找、怎么找啊？谢谢。好，既然你要问，这就跟希腊人讲的嘛，人这个箭到射出去到底有没有动嘛？那箭射出去当然有动，没有啊？你把它分割，每一秒都没动啊。我们看电影，我们看到电影是动的，对不对？是因为一秒16格啊。你把那电影分开的话，每一格没有动啊，因为靠着你眼睛残影的关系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连续的。这希腊人早就在谈这个问题了，对不对？什么变跟不变，你先把它讲清楚嘛，对不对？人当然会变，每天死多少细胞，生多少细胞，那本来就不是同一个人嘛，在这个意义上，那不是同一个人，你不是就疯掉了吗？所以一定有不变的东西嘛，就看你怎么讲嘛，你要讲清楚，你不讲清楚，这东西就是打混仗。哎，我觉得有不变的，哦，我觉得有变的，你们俩其实在讲同一件事情啊，好，所以你说爱情中的变跟不变，譬如说，我们讲最简单，不要这个。就是我如果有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愿意跟你商量，我所谓的平等对待，共同奋斗，这个心可以是不变的。可是呢，我可能在中途过程中喜欢你的过程中面，我又心动了，对别人心动了，那我要跟你讨论一下，我对别人心动了，这事情你怎么看，我怎么看，沟通一下。有的人可能就觉得我爱他比爱你多，有的人觉得我只是对另外一个心动，对你没对没有，我没有要离开你的意思。这有各种不同的结果，这就是变，对不对？说我保证一辈子不，我保证一辈子爱你，这绝对是骗人的。我只说我保证这一辈子，我如果不爱你，我会跟你讨论，这就不是骗人的。那讨论结果可能最后不相爱，可能最后还是爱下去。所以我们不去，我们都不去好好的去思考，我们怎么样不说谎话，所以我们就不假思索的说出了谎话。我会一辈子爱你，这是完全不负责任的话。你一辈子有多长啊？你知道吗？哦，我生命线很长的，你看一下，不长，拿个美工刀再割一下。我们小时候发现生命线这件事情的时候，造成很多人的困扰，啊，因为有些人觉得不太长，还有很多横线，然后大家就自作主张啊，你在这时候就会死掉。那时候几岁？小学六年级啊，在小学来讲，小学六年级已经是天边了，你知道吗？再下去就掉到外面去了，你知道吗？就跟古人一样，地球是方的，到那边到天边，呜，掉下去了。那你那愚蠢，你已经经过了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你一辈子多长你都不知道，你还一辈子保证爱你？电影都这么讲，小说也这么写，所以你就会不假思索的，等到碰到那种情境，你也就对天发誓，我会一辈子爱你。所以你就学着撒谎了。所以我很认真的思考这么多问题，所以才建议你们早先几年学生问我锦囊的时候，我说只有八个字：平等对待，共同奋斗。未来怎么样完全不知道，但是你只要共同奋斗走下去，这是唯一的可能啊。不然的话，你看到多少人海誓山盟，最后都是食言而肥，老是肥一点，可能也是因为食言的关系啊。所以呢，这就是你要怎么样掌握变跟不变的。各位不要讲爱情，你毕业以后能干什么呢？现在还有老师叫你们写作文叫我的志愿吗？我的志愿都什么时候写？小学的时候写。小学写完，国中还有我的志愿吗？那为什么你们到小学的时候有志愿，那小学志愿为什么不添每一年 renew 一下，重新想一下我的志愿是什么？小时候你写都扒不到，都打不八竿子打不着。我要当太空人，我要当消防队员，我要当公主，当公主，民主时代你要当公主，你复辟啊你，对吧？要不然到酒店当公主，那尴尬了呢。所以那都是小学生就算了，我就不懂为什么国中生、高中生，甚至大学生，我们都不让你重新再去思考你的志愿是什么。然后后来就来吓你，哎呦22K 啊，你们毕业了找不到工作啊，然后就把你们这群人呢，就用这种把你们吓到，你们都不知道怎么办。年轻人不知道怎么办，不知道方向，那你怎么办？那天有一个人跟我说，哎呀，这下一代怎么办？我说
我们要不要研究我们那一代是怎么办的？他什么意思？我们那一代呢，大部分人的爸妈，大部分都不可能提供你们现在的情况。我们到时候念大学，情况都很苦，所以呢，你想办法赚点钱，或者没钱可赚。现在没有，那时候没有那么多服务业，你就顶多当家教。当家教是大学生最好的工作，因为你会做出个老师的样子。你对面对你的学家教学，你是个老师的样子。你在学校再混再那个，你在家教学那里是个老师，那时候你就会觉得自己是个不一样的人。你现在你就是个消费者，所以你就是一个不负责任的人。你现在你爸妈都提供你钱，你不打工，其实活的大部分人，尤其在台大，台大大部分人都是有钱人，啊，劳工阶级的家庭非常非常非常的少，比例上面哈，比例上面，所以呢，我们以前我叫自知死地而后生啊，你爸妈不可能给你额外的钱，你要你就是靠这种去赚，你赚钱方式都是非常正当的，而且是提高你自尊的工作，做家教，完全提高你的自尊了。然后呢，爸妈你绝对不可靠，爸妈你大学供你毕业，那就一切看你的，所以你怎么办？置之死地而后生，你不知道怎么办，就去找办法，你就找到一条路。你们现在呢，很多人要延毕，这个制度也是我们的，你为什么要延毕呢？停休啊，看不好的就停休，所以呢，你可以乱选课，没关系嘛，你有 second choice， 第三个、第四个，你没有死地嘛，你不会死嘛。你不会死，你担心什么呢？我们会死啊。那你为了活下去，那不是真的会死哈。我这是比喻哈，我这只是比喻哈。哦，没有停休，你怎么办？你就好好念啊，你学每一门课都认真选啊，好歹把它混过去啊。认真的课你把它混高一点啊，不认真课就这样子过去啊。那你们现在呢？心态应该一样，可是你们现在选课都选太多。然后现在老师都要求太多，这是另外一个问题，啊，所以我们以前有死地，所以置之死地而后生。你们现在没有死地，所以你们怎么生？而且你们真的也不必生啊！你们这代爸妈，你们这代的长辈，我们这些人，把你们搞得好好的，让你不会死，所以因为你不会死，所以你也不会活，就这么简单。他听完以后，有点不以为然。但是我说你看嘛，你现在的小孩，你给他多少好的条件，你爸给你什么样的条件嘛？我说我只要这样比就好嘛，不要讲别的嘛。所以不是你们的问题而已，是这个社会，然后这个某种程度是我们长辈制造出来的问题。好，那爱情也是一样，有教你吗？人生最重要的事情，有告诉你大学什么事情最重要吗？以前说啊，大学有四个学分要修，我念书的时候是三个。啊，不知道为什么收到平白无故多加了一个这样啊，叫什么？有社团嘛，是不是？学业嘛，还有什么？社团学爱情嘛，啊，后来加个打工嘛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打工有课教你吗？爱情有课教你吗？现在有了，啊，还上电视，那课应该很多才对，不是只有一门课，全台大只有一门课，全台北市还不到两门课、三门课，是不是很夸张吗？啊，全台北市那么多人。啊，然后这个学业问题不大，啊，你们考得进来都没有这个问题。然后社团，那社团现在都常常会倒社，现在谁还参加社团？那你就知道了嘛，啊，社团也没课给你啊，每年招收，然后很多人社团空办公室，社团就一个人。十几年前我有一个学生兼十个社团的社长，因为他看不得人家倒社，他就把人家接下来，全部接下来，那个办公室就他的，找不到人啊。找不到人呢，啊，大家都赚钱去了，或者谁要参加社团活动啊？你不要讲这种服务性社团或什么，或者益乐性社团啊，讲益乐也不太好听，意义性社团。有一年我一个学生参加客语社，那讲客家人现在台这个地位很高啊，有客语委会啊，什么奖学金有这个那个。结果呢，他参加的时候听说那次还五个人，等他当了第二年的时候。招了半天只有一个人，你觉得全台大只有一个客家人吗？那客家人对客家客语都没兴趣，那谁对客语有兴趣？那后来他就毕业了，我也不知道客语社现在还在不在，还有多少人。啊，我只告诉你，这个你们念大学为什么要念大学？然后你念完大学想干什么？像这种可以用意志力去决定的事情都没有，那这是变还是不变？我也不知道。啊，
爱情啊跟人生啊大概差不多，第一个最明显的事实就是会结束，生命会结束，所以爱情不管是你自主动终结它，还是你被动终结，被动终结包括你生命的结束，这是你赚不到。生命会结束，所以你决定怎么样？马上去跳楼，不要活了，反正都没意义。如果不是的话，那爱情会结束，所以你现在要怎样？同理可证。啊，不要做一些你努力都努力不来的那种 promise， 尤其不要说我一辈子会爱你。啊，人家不爱你的时候，你就不应该一辈子再继续爱他。你有一辈子不爱人的时候啊，你只说我真的不爱你的时候，我会来跟你讨论，我会好好的告诉你，好来好去，一些事情讲得清清楚楚，我觉得这是比较重要。啊，年轻啊，所以你会讨论这些完全没有定义好的问题，然后大家还彼此不服气，这样啊也好了哈，也好，这是年轻的象征啊。好，那今天。上礼拜谈性的问题，我要稍微讲一下。以前我都会讲三个故事，然后最近没有讲，而且这几个礼拜大家因为限于主题的关系，好像都太言过严肃，笑话很少啊，或者能够发言申请都很少，所以现在回到性行为，应该怎么讲？交往中的性行为的三个故事啊，既然是故事，所以有些修改。完全不是原来发生的样子啊！先要跟你讲一下，所以不管什么人，请不要对号入座啊。先讲，在教学过程里面，常常有学生会碰到这样的问题，跑来跟我讲啊。尤其我以前年轻啊，又常在学校附近，常常被人家碰到抓着讲，说老师老师，我最近碰到一个交到一个男朋友，这个女生跟我讲哈。有两个女生的故事跟一个男生的故事，我们先讲女生故事。老师，我交一个男朋友啊，我跟他交往一个月，好快乐，我这从来没有碰过那么好的人，我觉得我们在各方面都非常非常好。那你来跟我讲什么？我常常最怕这种开头，你知道吗？因为马上就有但是，我一碰到但是，我想完了，我接下来20分钟过到一个钟头，我就毁了这样啊。你跟我约还好，你不跟我约，我真的毁了。好，但是什么呢？但是最近碰到一个难题，什么难题呢？那个男生跟他说，我们两个既然在各方面都那么配合，都那么的这个有默契，让我们嘿咻嘿咻吧。那时代还蛮含蓄，或者他很含蓄跟我讲嘿咻嘿咻这样啊。我那时候傻傻的说哈拔河啊。我跟你讲，每次碰到这种第一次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办，这样哈。拔河，我以前只有黑秀，只有拔河，后来那次终于知道，不跟拔河无关啊。炒饭好像也在那个时候差不多的时候知道，黑秀黑秀。然后我说，那你觉得怎么样呢？他人家男生提出黑秀，说我们各方都合，这一定也做得很好啦。然后他就说不行哎，我在从少女时代开始，他那时候也是少女啊，反正你们常常就说我小时候，这我们老人家听起来都怪怪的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我少女时代呢，我就有一个梦想，希望这件事情呢是在结婚当天发生的。我说那你跟他讲吗？他说对啊，我跟他讲的啊。他说结果呢，我的男朋友就跟我说，我的想法太保守，念台大还那么保守的想法，你根本就白念台大了，我把台大扯进来了。啊，台大常常很无辜啊，啊，会因为这样扯进来，然后那个他就说，我觉得男朋友说，我觉得你根本就不爱我，你爱我你就要跟我做，这女的就愣在那儿，女的说，怎么会呢？我觉得你才不爱我，要吵架了吗？你不爱我，你爱我你就会尊重我，你根本就不爱我，你才不爱我，你宇宙不爱我，你超级的什么银河系不爱我，就开始像小朋友一样。那后面是我自己乱加的啊，你应该知道，没有人这样吵架的啊。好，两人就，那我们分手好了。哎，我就觉得你要不要倒带一下，在一个月的时候我们很合啊，然后这前面这吵架，我们再快转，就忽然间变不爱了，就是因为这那件事情。我觉得你们俩也太那个了吧，我都快笑昏倒了这样。他说那，我说那你后来怎么办？他说我就跟他生气3天啊，我觉得他不尊重我啊，那他还宣称爱我。我说那他怎么说？他觉得他不爱他，所以不跟他做啊。
所以两岸都以爱之名，然后选择对自己最有利的观点来诠释什么叫爱。两岸的爱其实是不一样。鸡同鸭讲，他说可撑了三天，他觉得这三天没有他，觉得好寂寞，觉得好不习惯，啊，他后来想一想，说好吧，反正将来也会跟他结婚的嘛，都那么配合，还会有谁呢？那就干脆给他了呗，给哦，像个礼物一样啊 ，presento 哦，像日文这样念，我们也觉得 presento 念成日文就好像是个礼物这样，像英文讲 present， 你就觉得到底是出席还是礼物，你知道吗？英文有困惑这样啊。Presento 就说好，我就答应要给他。我说真的 啊对。于是呢，他说他就到了那个男的住在外面租房子的门口，就要等那个男的回来。男的没有回来，他一直等，还下着小雨。不知道为什么这种故事都会有下着小雨这段啊，好像不下雨这故事就不够浪漫这样啊。好，就下着小雨，他说等他十一点那个男的都没回来，他自己就觉得我在干什么呢？然后就回去了，然后这辈子就没有再见到面。这是故事一，啊，我的故事有时候不太有结局，各位要知道，因为后面我都不太知道啊。故事二，也是同样一个女生，这女生呢，有一天跟我说：“老师，我觉得哦，男人哦都是视觉系动物。”我说：“啊，我跟你们学到的智慧哦，绝对是我在学校学不到的。”这样啊，我什么叫视觉动物？那男人啊，就是看女人的胸部啊，看外表啊，看曲线啊。我说：“啊。”那老师算不算男人我都不敢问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老师是男人，那我不是一天到晚这样哦曲线呢 啊老师可能在学生的分类里面不算男人，或老师根本就不是人，我觉得是这样的意思啊。好了，这不是重点。不，他说呢，我喜欢我们班上的一个男生啊，他念的是男生很多女生很少的科系啊。他说我喜欢我们班上一个男生，可他从来不看我一眼。他后来呢，我上你的课得到一点启发，我就决定改变我的外形。什么时候我启发你改变你的外形？我上什么？我上美容保养吗？我从来不上这课。这什么叫得到启发？真的是，还是说我叫你不要，他觉得老师教的不要照着做，这样比较有出息，可能是这个启发。Anyway， 他说呢，于是呢，你就可以听出从这故事我还记得的呢，你就知道大概的年龄啊。他说，于是呢，他就把他头发剪成很流行的玉米须烫。还是什么燕子剪，反正 anyway 玉米须烫我要啃好。然后呢，他就开始穿非常紧身的衣服，凸显他的好身材，还有短裙，还有丝袜，还有化妆。这是在那时候女生通常不会做的啊，你不要忘了，这我教了十几年，这在很前面的阶段。我说然后呢，哦，他还穿高跟鞋。我说啊，上次高跟鞋上课不是怪怪的吗？老师都没穿高跟鞋啊，他穿了高跟鞋。好，然后他说，果然他一进教室，所有男生盯着他看，不知道这个人是谁，原来是同班同学啊。然后呢，中午的时候，他喜欢的男的就约他吃饭。我说哦，显然打扮是有用的。他说对。然后他说，老师，不过这已经是几个礼拜前的事情了。可是又来了，我说可是什么？可是老师，我想跟他上床。我说啊，我没听错。没有啊，老师，我想跟他上床，我觉得他很好啊，身材看起来很棒。我说啊，有没有听说这通常是男的讲女的，女的讲男的时候，忽然间觉得我是脑袋进水了是怎样？有没有听错啊？老师，你没听错，我要跟他上床啊。我说那你准备了什么？他说老师，我准备好保险套了。我说啊，我有没有听错，我是问这个吗？啊，我心中想啊，你知道这个事情发生，我常常把我想象的跟我做的都分开，都合起来讲。其实我表现非常镇定，懂吗？完全没有那哈什么，都是我自己现在加进去的，知道吗？我的 OS 这样，我想哈，我说你还准备了什么？他说我有到图书馆去看书，因为老师说你说过你就是不会才要学习，哦，这我说过，用在这里蛮特别的啊，这举一反三嘛啊。他说我就到图书馆去借相关的书籍来看，我说哈，图书馆有这种书？哎，这次真的是这样哈的啊。当时是这样发的，我有这种书啊。他说老师，你要不要那个几楼的资讯跟那个书在哪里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可以去看。哈啊，他说他把那些书都看过了，他完全了解自己生理上的状况，然后也了解做爱是怎么一回事。总而言之，他都去了解了。然后他说老师，你觉得我该不该做？我说书没教你吗？他说有教了，我只来听听看
你有什么想法？我说你都准备好了，那就准备好了呗。他老师是哦，我说是吧？你保险套也准备好了吗？你书都念了嘛，该怎么做你都知道嘛，你就不会在那边然后肉就像一个 piece of meat 那样任人蹂躏嘛，你自己可以享受欢愉啊什么 OK 嘛，你想生小孩吗？没有，那你就要避孕嘛，就这么简单嘛。这个女生一去就没回来过，我就不知道下文，这是我到现在为止最好奇的一个结果啊。如果看到影片你觉得这是你的故事，你可以在我的粉丝页上说明一下你的近况 OK 啊，你应该知道什么啊。好，这是第二个故事，跟第一个女孩子差很远哈，这差不多同时间。好，第三个是男生的故事。很多人说老师为什么都是女生跟你讲，很多男生不知道跟我讲什么，老师也不打球也不爱看球赛啊，完全不知道美国什么棒球打击率怎么样。老师唯一看过球赛是1986年的纽约大都会队得棒球冠军的那一次，因为全纽约疯狂，所以我们就只好跟着疯狂啊。那真的是很奇怪的一场比赛，先连输三局，七局的比赛啊，七场比赛连输三场，然后连赢四场，然后最后一场最怪，看起来是要输球的，好像二三垒有人，然后两人出局，然后打击者也不怎么样，然后当时的红袜队的投手叫 Roger Clemens， 我前几年一听还在啊，这老兄，他不是投了十几二十年了吗？从那一次 Roger Clemens。哇，超级厉害！那纽约人那时候跟波士顿人根本就形同水火，连百货公司都不卖红色的袜子。记者去访问了、为什么最近都没有红袜子？那红袜队来了，在汤里面，我们不要卖他的，能打要把红袜队打死掉。哇，每个人敌都同开敌仇，我觉得很无聊这样子哈。结果呢，一个球打出去，一垒方向滚地球，没什么太大力量，一垒手漏接，然后就奔回两个就赢了。我的朋友呢，在打出滚地球的时候就去睡觉，完全第二天不知道为什么全程疯狂，说干嘛的？昨天不是输了吗？啊，没有，昨天赢了。他后来才很后悔去睡觉睡得太早，啊，所以从此以后都熬夜啊，看球赛一定要等到最后、最后、最后这样啊。所以这是老师那个，所以老师都通常不看球赛，所以老师男生很少跟老师聊天。就终于来了一个男的，那个男的来了就说老师。我最近终于跟一个我喜欢很久的女孩子约到了，我要请她看电影吃饭，请问老师，我在去看电影吃饭之前，我该不该手淫？我说啊，我碰到男同学通常都会夸张一点这样哈、我说你讲什么？他老师手淫啊，自慰啊，英文 masturbation 啊，开始跟我这样英文翻译，你是翻译那是什么电脑字典吗？你是怎样？我说老师知道啊，我说你怎么会问这个问题？他说：“老师，你没看《哈拉玛丽》哈，你就知道这个年代啊。我那时候没看《哈拉玛丽》啊。”我说：“没有。”我说：“什么的故事？”他就大致跟我讲。好，我说：“你有过那种抑制不了冲动的那种经验吗？”他说：“老师没有。”我说：“你为什么要觉得自己做这件事约会的时候需要做这个事情？”他说：“老师，因为我去上一堂课，那个课说我们有雄性暴力。”啊，我不知道我会不会有雄性暴力，因为我有雄性，然后雄性暴力连在一起，他认为他雄性，他就会雄性暴力。我说你们是什么老师这样教你的？我说你没有抑制不了的冲动，从来没有这样的历史，你应该是不会的。我说你们约会到几点？他说大概就是6点到10点，他有门禁这样。我说那你就去看电影，对不对？然后又吃饭，应该不会怎么样嘛？你又没有这样历史的。他老是我很担心万一我表现不好怎么办？我说可是你年轻啊，你真的做了可能你的恢复力很快啊，所以如果你有抑制不了冲动，你做的不一定有好处啊。因为根据后来性平会的经验，我们通常在碰到这种叫什么来的，在图书馆摸鸟那种人，对啊，不知道这叫什么，摸鸟侠吗还是什么之类的，这种人我们都会先问他，你之前有没有看色情影片或有没有上网站，你有以后这种会加速你，因为你那个欲念没有降下来，会加速你去侵犯别人，或者做出不好的动作。哦，你别以为说啊，做完了可能会怎么样？做完了有时候另外一个结果就是这个。那他那时候我还不知道这事，那他也没有那样。因为我认识他很久，以前跟学生都很熟。后来就回来我说你第二天要跟我回报，他就第二天跟我回报。我说有没有发生什么？他说没有，那一切的过程非常非常的好。啊，后来他就跟那个女孩子在一起，这样。所以那时候都有一些莫名其妙的担心，
所以这个婚前性行为的问题啊，老师不是你们爸妈，老师也不是教会的人啊，老师认为会做不会做是比要做不要做相对而言重要。你要做你不会做，到时候染病不愉快啊，这都不是一件好事。而且只要跟18岁以上的人，基本上啊，我要告诉你说不要做，哎，你有你的宗教跟家教会告诉你，不需要我来告诉你啊。我是告诉你，你真的要做了可以做的时候你不会做，那是很严重的。设想在新婚之夜的那一天啊，那大家都期待你们早生贵子，希望你能做，那你又不会做，那你的婚姻生活就毁在性方面，那这一毁这就很惨了啊。这个时代不需要这样，这个时代不需要这样啊。所以这是我特别要在这里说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上礼拜回到这个性骚扰部分，我们有说过性骚扰范围啊，那这个法令呢你最好不要碰到，碰到的都很悲惨的啊。那有的时候你受害人你当然没办法，那发生的场所啊，根据发生场所不同也适用不同的法令啊。那牵涉到人物还有刻板印象，比如受害人、加害人跟证人啊。那事件的特性我们稍微说一下，就是证据很难收集，双方通常各执一词。你看最近新闻上面有一个很有名的一个音乐经纪人啊，被一个女音乐家控告说他骚扰他，结果女音乐家呢带了一些证人，然后这个音乐被告的人呢也非常生气的按铃控告这些人，然后听说有多少2000网友在那个哪一个人的网脸书上按赞，他也号称要告这2000人这样哈，这报上前一阵登的，那后来没下完，我不知道这事情到底有没有后续的故事。就像这样，你怎么相信？比如按赞的人，你怎么？你又不是法官，你也没看到什么证据，为什么你会选择相信？这个叫做受害，这个 allegedly 啊，宣称自己是受害人，你凭什么相信？好，或者你凭什么换另外一个？你凭什么相信那个 allegedly 被宣称是加害的人？加害的朋友可能觉得，哎，他是个好人，他怎么会做这事儿？啊，这事情发生的时候，同学之间如果发生在老师身上啊，譬如说曾经发生过一个类似的案例，有一个老师被控告骚扰女同学，同学之间马上分成两派人，一派人是护师派，说开玩笑，这个老师对人多好多好，举出很多实例，他怎么会做这件事情？同学，哼，你这人推理有问题，老师不会对你做，不表示老师不会对别人做。啊，那有人就相信那同学，那也是没道理的。你看到了吗？你也没看到啊。照道理你没看到的事情，你不应该选择立场啊。但是我们在学校里面，我们学生就有正义感啊，正义感这几个字谁敢去碰他呀？对不对？你能说你做这事情没正义感吗？那你不支持他，你就是没正义感啊。啊，然后这个事情经过调查，啊，经过调查啊，证实确有其事。我把这种事情讲给你听。啊，你就知道了，知道，因为我不能讲名字啊，但是有些事情要经过辩照啊，有学校有老师是你非常尊敬的老师，性骚扰学生的老师都不是你想象的那种。什么意思？不是那种看起来很猥琐的，你在学校那么久，有几个老师很猥琐的，都没有，你知道吗？那你想说老师都一天来做研究，大概不会做那事情，这就是你的幻想。那觉得是不是谁？有时候某个院或传出了有这样事情，说某某老那个院有一个老师啊骚扰学生啊，很多人就开始猜是谁。你怎么猜的？都乱猜啊，这影响很大啊。好，真实故事是这样，这个老师呢帮助了一个学生，这学生经济上有点困难，他就毫不犹豫就给他钱，说这个老师租房子，老师帮你那个当什么什么。都没问题啊，老师刚开始几个月对你都非常好，学生当然也对老师很报恩啊，老师对他那么好。就有一天老师也不是喝酒啊，没有喝酒啊，啊，老师就叫他宿舍去看他啊住的地方，说怎么样，住还愉快，老师谢谢你这样啊。那他一转身过去，老师就把手插在他的 private part。 作为一个很尊敬学生的老师，你都不知道当时发生什么事，怎么会这样？这太不联系了吧，老师怎么会做这个事？但你的身体怎么会有那个感觉？难道是你的幻觉吗？
很多我在那个很多被骚扰的同学的第一时间都愣住，因为不知道这是怎么一回事，是身体欺骗自己，还是真的发生这样的事情？那这种事情都很快啊，他弄一下就走了。那等你跟他讲话，他又没事人那样子，他没说怎么样爽吧？那你就知道发生了嘛。他都没讲啊，那刚刚那事情发生没啊？你是那五分钟被外星人绑架吗？就当事人非常困惑，可是身体有那个感觉，有非常不愉快的感觉，可是那个人反应的好像没别人。那好，那刚开始你都会假定自己有问题，啊，没发生的事，不然老师会怎么样？啊，老师对你还很好，也没再继续摸你啊，干嘛？没有，然后再下一次，在另外一个地方约你出去，然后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再跟你搭肩。那有时候说啊，好冷啊，我们海边嘛，啊，来，老师衣服给你，来穿上，那你也不觉得怎么样嘛？那有一次借着酒后啊，有很多老师喜欢喝酒。然后酒后呢，就强吻这个女同学。那女同学后来受不了，来告。那有些同学没看到这一段，也没看到前面说他为什么告老师，他大概是老师给他成绩不好，就开始这种阴谋论。然后说老师还给他钱去租房子，老师还帮他度过经济困难，这都不是假的，这都不是假的，这都不是假的。但是你要因为这个老师帮助过他，你就认为他没有对他做那个，你也太大胆了。所以呢，那事情闹的那个整个戏非常非常的上，同事之间、同学之间非常不愉快，分成两派人。后来我们调，不是我调查的啊，后来调查研判属实，就把那个老师开除了。戏里面有很多同仁不相信这事情，开除还要戏里开戏务会议通过，戏务会议有人就说这是阴谋。闹得很难看啊，这比所有的香港的戏还要阴谋啊。结果呢，议而不决，说这证据不够，怎么可以就这样就解聘我们一个同事？那我们跟同事间平常都不熟，那只是看他像个正人君子。好了，说决定下礼拜几开西湖会议，再讨论一次。结果这事情呢，那个老师就上报，老师就去找记者，说出这种戏里面有人阴谋要搞他这样的事情，讲得沸沸扬扬、振振有词这样，然后也讲出对他非常有利的话。别人一看，当然觉得你这学校搞什么嘛，你阴谋嘛。学校是非常奇怪的一个单位，叫校方。校方不晓得是谁啊。有一次我在做新闻会的那个负责人的时候，他说校方的态度是什么？我说你是意思是我的态度吗？什么叫校方呢？啊，李士珍校长也不是校方啊，他是校长啊。对不对？他头也不够方啊，他头是圆的，所以他应该叫校园啊。Anyway， 好，回到这来，那希望他早日康复啊。这真的是，这段不能删掉啊，要祝校长早日康复啊。好，那个，所以讲到哪儿了？这是哦，就是说这下次要再开戏会，就上报啦。哈，上报，这个人以为他自己做的正，对不对？上报可以赢得这个媒体的力量，这样哈，没想到一上报以后，他就惨了。毕业的同学看到这个报道以后，有两个同学分别写信回到他们系里面，有一个还写到信评会控诉这个老师当时曾经对他做的事情，因为他们不敢讲，觉得怎么可能这个老师形象那么好，讲出来谁会相信。现在发现原来这个 pattern 其中之一，我可以告诉你什么故事。这个学生要出国，请老师写推荐信，老师也写了，然后学生很快很幸福的拿到了入学许可。学生就请老师吃饭，说老师谢谢你帮学生，那我们去吃饭。老师好，我们去猫空，就去了猫空了。老师开车，两人很愉快，吃得非常愉快。然后最后要离开猫空的时候，一上车，老师的手就在他身上上下重要部位这样摸来摸去，学生吓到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摸完以后，老师就开车没事人一样。学生，老师讲话都很正常，没有说怎么样呢，都没有，很正常，继续聊呢。啊，祝你在美国念书愉快。他到写信之前，他都不太确定这件事情有没有发生。这事情跟另外一个人讲的几乎一模一样。这种受害者当时那种震撼到不知道这怎么一回事。你如果后续的你行为是继续强化你的形象，你当然知道发生什么事，非常非常非常的
隔绝。另外一个人写信给他们的老师，控诉类似的事情。所以在第二次投票的时候，很多老师就举赞成票，拿出这个证据，所以他就被解聘了，一直告学校，告到前几年，啊，一直告，告学校这个诬赖他什么什么什么这样。那这个有些证据呢，因为保护当事人，不是保护加害人，保护那受害人，因为受害人还活下去，所以呢，这个东西我们都不能公开谈论，啊，特别不能，绝对不能讲名字，不能讲科系，不能讲什么。我是为了教学上告诉你。是有这样，因为那事情发生以后，有些人会问我说，因为我是后来的主任，说那个事情到底怎样？我说我只能告诉你大概。他说他，可我念书的时候跟他是学长，然后是怎么样很好的一个人。我说是啊，他是一个很好的人，可是呢，他也骚扰别人。你不要以为他骚扰别人，他就是坏人；也不要因为他好人，他就不会骚扰人。这是不相干的两件事情。所以做完那个工作。对人性有一些奇妙的看法，还对那种你真的要相信谁吗？很难说，真的啊。好，那我们刚刚举的例子哈，其实不太跟课程相关啊，因为刚刚那个故事里面并没有老师跟学生发生爱情啊。那如果在新民会常常会碰到有些学生失恋了，会跑来说要告对方这个欺骗啊，那个通常新民会如果在分手的过程中，情侣在分手的过程中没有伤害，没有这个侵害啊，那这个大概都不属于性平会处理的范围，也都不属于性骚扰的范围。出现过的案例啊，就两人交往到底算不算男女朋友，各执一词。男方觉得他跟那个女的已经是女朋友了，女方觉得我跟他只是朋友。然后男方举出的例子说，怎么会是朋友？我每次考试，我都跟他在图书馆一起念书，那图书馆其他人也跟你在一起念书啊。当然我们不能这样讲了哈，这样讲人家会觉得我们很昏庸了哈，好像是。好，那都去念，而且我们还一起出去出游，我连他哪里有什么东西我都知道。哎呦，那这就有点不太一样，对不对啊？照常理来讲，你通常朋友你不会知道人家哪里有什么这样，那哪里你应该知道我的意思啊，不是脸上哈。是大部分人看不到的地方，这样啊？那你都能看到大部分人看不到的地方，那显然关系应该是不太一样。那女生说，那他乱讲的，他乱讲，那他真的乱讲吗？那就死无对证啦，对不对？那最重要的问题不在这里，最重要问题呢，这是这个男的呢，把这个他跟这女的出去的所有事情，还包括他知道他哪里有什么，全部写在一封信上面，传给班上其他人。就全部人收，班上全部人收到这封信，只有那女的没收到，啊，因为我们在学校有一个方便嘛，对不对？你们的 email 是怎么样，全所有人都知道，所以寄信给你们是非常方便的事情，管你他认识不认识你这样，所以这个事情后来，那个男方就被告嘛，被告，后来他也说这都是发生过的事情，结果我才学到说，哦，我以为这是发生过的事情就事实，可是呢，法律系的老师说。这与公益无关的，你就是毁谤。与公益无关，跟大家利益没关系，这你们俩私人事情，你把他那个就是你揭露他隐私权，这你就是毁谤。所以同学不要以为啊，你跟一个人好，然后到时候把他私密事情全部揭发，然后什么他的银行账户什么什么影响到他其他权益的时候，你是要吃上官司的。哦，后来那个男同学当然很惨了啊，就被告，然后后来因为性平会完了要经过奖惩会，奖惩会怎么惩罚啊？那时候我离开了，我也不知道，所以这个是一个发生过的样态。另外一个其实也是上次有讲过了哈，另外一个啊，另外一种啦，不要讲个了哈，另外一种就是情侣分手后又复合，复合后又发生关系，关系中间有人这个决定不要再做下去，这上次也讲过。那这个也是后来就有这种掐脖子的行为啊，如果没有都不算，性平会都不会介入处理，那是你们两个人的事情。所以就是这种哈，分手的过程中间有暴力的行为啊，不管是口头上的或是在行为上的，这个大概才会列入这个性平会处理的那个法令，没有很完整的啦啊，法令都是不得已的事情啊，那最好大家道德能够克制啊，能够克制。
那就是我一经常提醒的，在分手的时候最好在两个人关系好之后提醒分手的规则，还有不要认为分手是个失败啊，千万不要存报复的心啊。我最近还在跟一个人讲，如果你曾经跟他相爱过，像你告诉我的故事一样，请你永远记得你们的相爱，所以你不要伤害他，不管现在怎么样，至少你曾经相爱过，这就是最好的礼物，最好的回忆。你应该停在这一点，不应该停在报复上面。啊，那天我看我的那个粉丝页啦，有一个人助教把我那个分手的 T 从 T 零到 T 四过程那个，有一个人留言说，至少这个故事好像抚慰了他的一个认识的一个人，然后让他走出了他失恋的悲痛。我也感到很高兴啊，我也感到很高兴，能帮助别人是一件好事啊。好哦，什么是不变的？刚刚第一个问题。我觉得人有好心这件事情是不变的。我昨天带着我们社团的人去访问另外一个老师，他开一个书院。他最后我们就是一几乎也，他就讲到，他是从哲学方面讲，要真诚的爱自己这样，啊，那这个心也是不变啊。所以我听了也很高兴，就是虽然我没有从经典方面来入手，但是想法都是一样的啊。好，另外呢，就是我刚刚的那个故事讲的比较长啊，是要提醒你们，真的有一些不能够讲的，你们看不到的证据在后面啊。那我们很多人都有义愤嘛，就觉得这不公平啊啊。那只要让我们觉得不公平呢，不让我们看到全面的证据，我们就会替人家冲锋陷阵啊。啊，这是被利用啊。等你发现啊，最后他要拿着好处。历来的阴谋家啊，在政治上的阴谋家，在小小事情上阴谋家，都是这样搞的啊，啊，你才会替他冲锋陷阵啊，哈、啊，那这有什么好说的呢？我已经到这个年纪了，我以前被骗过啊，啊，所以后来我就说，至少我不骗人啦，啊，至少我不骗人啦，啊，那你们真心相信什么？反正你也会成长嘛，啊，我是希望我们同学都立志不要骗人啊，从爱情开始，不要骗人。能不能受，会不会受骗不知道，但我宁愿受骗也不要骗人。受骗代表我是一个好人，骗人那我就真的受的教育跟这个祖先都对不起，不必要。另外是不平等关系啦哈，这不平等关系就在性别上面有的时候会展现出来。有些男生我们上次学过所谓的善意的这个性别歧视，你看起来很善意，其实也是性别歧视啊。在这个时代，以前就不讲了哈，在这个时代啊，大家都希望被尊重，大家都希望人有自己的尊严，这跟性别是无关的啊。在这时代，这种特别重要啊。那性别暴力啦，和权力这种恐惧，我们男生碰到女生，很少人怀疑会被打，会被性侵。女生碰到一个陌生男生，在一个暗巷，在晚上的时候，你看看这两种人的感觉就不一样，你就知道这社会压力在哪里。你今天晚上11点多经过一个暗巷，我们是男生走。啊，对方只要是女生，我们大概没什么好担心的。我们是男生，对方比我们长得高的男生，我们就会担心，懂吗？可是女生，只要女生经过巷子，对面来的一个男生，不管多高多矮，你都会担心他会对你做什么事情，你就知道这社会谁是真正的弱势在性别上。啊，所以有的女生会学防身术啊，甚至以前有女生训练喊叫，喊叫，啊，有女性主义的老师的课训练女生喊叫。觉得喊叫是女生很大的一个特长，我们男生很少人会喊叫，你懂吗？啊，那去年喊叫呢，不是不好的事情。他说，你碰到灾难的时候，你如果有哨子，当然可以吹哨子；你如果没有哨子，你的喊叫有时候会救你一命。那个有一次呢，我在任的时候，那个发生过一个性骚扰案子，那女同学，那个女生不是台大的人，她来台大图书馆念书，就碰到骚扰她的人。然后他非常的痛苦的一点是说，我受过喊叫训练，结果被骚扰的时候，他连叫都叫不出来。他受过训练哦，哦，他就跟我讲，他上过谁谁课，在原念大学的时候，不是我们学校，那个老师有教他们如何在危难的时候喊叫，可是真正他碰到了，叫都叫不出来，那他非常自责，所以我们要一直告诉他，同学，这不是你的错，是加害你的人的错，你不要怪罪自己。不要怪罪自己啊，所以这是这个暴力的阴影啊。尤其有些人在小的时候是家暴的受害者，这你现在外表上全部绝对看不出来的。每个人在台大校园看起来都健康活泼，那有些人心中是有阴影的，男男女女都有啊。
男女都有。那有这个阴影呢，你大概跟人际关系的时候，你就会特别特别谨慎。有人从小被老师暴力相向，不相信老师讲的话。我们当老师人在讲台上，谁不讲仁义道德？可是有几个人是你真正相信他是仁义道德的？你从小到现在，老师太多了。我以前在教师节的左右，我都会说，老师跟肝炎一样，有三型，都很危险，甚至致命的。A 型的老师啊，那个你 A 型的老师就是那种，你觉得很感恩的，在大学课程，在受这个不是大学，在受教育过程里面，你觉得老师帮助你很多的，这种老师 A 的数目呢啊，你先记一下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是在教育过程里面很恨的老师，这种老师呢叫 B。B 呢大于 A 的话，你的那种不好的老师，你大概这人受教育过程真的是很辛苦，你大概到后段班的几率非常高。如果 A 等于零，你基本上是后段班的；如果 A 大于 B， 你大概是前段班的，因为你的老师跟你觉得老师对你好，有时候是你个人的那个，不是全班的感受。那你认为 A 跟 B 就结束了吗？不，最可怕就是 C 型老师。教过你以后，你完全不记得。我每次都拿这个提醒我自己跟我的学生，教书的人，我说你不要到时候在人家生命中花了很多时间，却不存在。你知道我的意思吗？你不要在大学上了上了那么多课，修了128个学分，举例说，然后问你记得几个老师，不记得，啊，那记得孙老师啊，谢谢你。那你记得孙老师上课讲什么？不知道，他很爱讲笑话。哈哈，那你上课白上吗？那我白教吗？如果你教了，变成你生活中一部分，吸收进去了，那还好。就你将来行事说，哎，我怎么这样做啊？原来当时孙老师教我，然后我也相信了，结果我是这样做的。那你真的是潜移默化教育成功。如果教你的都只是你的口耳之学，那有什么用呢？我教你写报告也没用啊。懂吗？这是我们当老师在讲台上有时候回想这种事情的时候，说我干嘛要好好教书呢？如果结果是那样，我干嘛呢？你们也可以问，你干嘛要好好念呢？如果念的是没有用的东西的话，懂吗？这是我们师生大家都要好好检讨，甚至看电视人也好好检讨。所以后来想到这个，我不是责怪哈，我越来越了解，我不是责怪学生不知道把握当下，我们大部分人都不知道把握当下。在很年轻的时候，所以呢，如果你今天不知道把握当下，没学到没关系，你有电视可以看啊。什么时候你要学习的时候，你有东西可以学。我觉得这是现在教育应该提供的。我们不应该在你没准备好的时候教你。我们不应该因为你今年大18岁了，所以就叫你念大一，然后你22岁就叫你大学毕业。我觉得这是错误的。有人15岁可能就可以学18岁的东西。所以这种开放式课程，我非常赞成的地方是，不管你几岁，你觉得你有这方面的需要的时候，不管什么样的课程，我的课程或其他的70-80门课，你都可以在你选定的时间学习，这是终身学习最重要的意义。所以以前你们教员导览的时候会告诉你们说啊，为什么附中敲21响啊？啊说啊，傅斯年校长说、啊、要留3个小时来思考这样，我说这个是最笨的那种讲法。终身学习啊，咚，终身，终身，咚，终身，终身，懂吗？所以这个开放式课程是完全呼应终身学习的。你今天毕业啦，这堂课还在那上面，会摆很久啊。啊，有人就说你应该跟他签约3年的，这样的话他用了一辈子，你以后上课没人教，没人上课了，我才不相信上课没人来。啊，反正有会被剪掉的东西。对不对啊？这是我开玩笑。还有我，你认为我今天教完了，我以后就不努力再准备讲义，不努力再求新的知识吗？那你太小看我啊！好，接下来呢是心理压力跟恐惧了哈。这个心理压力跟恐惧呢，不只是在被调查的对象身上，还包括调查的老师身上啊。像我刚刚讲那个牵涉到另外一个老师的事情的时候，哇，那个老师在另外参加调查的老师非常的恐慌，因为他觉得他被跟踪。他觉得他被跟踪，那有些好事的学生会觉得调查委员不公平，然后如果他因为什么方式知道了那调查委员是什么老师的时候，他会来质问老师，孙老师你为什么会对我们老师有这偏见，他是很好的人，那你没看到证据啊，我也不跟你讲我看到什么证据啊，
那这样你不是某种程度威胁我吗？啊，那个老师回家很晚，就看到有车子跟着他，都吓死了。纯属可能纯属巧合，都把他吓死。啊，这是心理上恐惧是很多人有的啊，这是一个很可怕的一个状况。调查机关公信力的问题是不是公平公正？不是公开，是保密。所以在负责这个单位的时候，我们真的像那种非常非常无情的校方这样啊。就你解释一下，他到底犯什么错？我不能解释，因为这涉及到另外一个人自由。那他到底犯什么错？你总可以讲一点什么？对不起，我不能讲，保障当事人。什么当事人？保障那个被侵害的人。到时候你人肉搜索他，他就出来，他还要活吗？那你们这样可以黑箱作业？法律规定我们黑箱作业 ，OK？ 我要白箱作业，我就犯法了。啊，所以很多人就这样子就仗着这个制度，然后故意骗你们这些人。说你看他们都在黑箱作业这样啊，好，调查程序结果有专业的问题跟时间的问题啊，这是我就不多说啊。那当然呢，污名跟管理啦，受害人会有人身保护，但是在学校里面没办法人身保护，常常有的说他一打我，那我现在怎么办？真的不知道我们也不用派一个校警追着你啊，你就说如果你能不来上课不来上课，你能来上课是不是找个人陪着你啊，陪着你走到校门外，然后再回家这样。啊，我们只能这样讲，那不然我那时候也很困扰啊，说可不可以找一个人陪着他？没这个制度啊，这陪着受害人了、啊，那不然加害人再来找他怎么办？啊，所以这个是一个我觉得很，我也跟教育部反映过，教育部没办法，所以你们就找校警，找一个校警24小时陪着他，那这不太可能的吧？啊，所以只能靠同学啊互相帮忙，或者真的就叫他不要来，啊不要来不会碰到。不是叫他不要来，就是可以告诉他有这个选项，就很尴尬。然后我觉得你干这个没有制度配合，我们当老师人好像就变成，好像是另外一个加害者，你知道吗？啊、哦，有时候制度不配合，你说我怎么办？啊、哦，好，就这个责备受害人啊，这是常见的。谁叫你穿细肩带？谁叫你怎么样？谁叫你怎么样？那人家也穿细带就不会碰到，你穿细带碰到，这怎么是你的问题呢？那为什么不说是加害人的问题呢？啊，还有心理的创伤，有着受创后的压力症候群。受创后压力症候群，你现在上网查都可以查到简单的症状，譬如说睡眠睡不好啊，然后这个吃饭吃不下，然后觉得心神恍惚啊，那这个呢都是医生可以给你开药啊，让你好好比较好的睡觉，简单一点的镇定的药方啊，不然的话你睡不好，到时候精神状况差。然后在如果在街上行走会可能会出问题的啊，或者在街上坐车都可能出问题的。另外加害人啊，加害人到底我们要相信他可不可以改过？当然，因为性侵害跟性骚扰的样态非程度差异非常大，性侵害就强制性交了，那性骚扰可能是骂你一下，好、啊，那这个差异真的很大。骂的问题我们会觉得口头上问题相对而言是比较小的，相对而言啊。有时候学生会说：“老师，我这问题，那这个问题很严重吗？”也不是我故意这样讲，我每次都说每一件事情对我们来看都很严重。我们不应该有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口头上的或身体上，这都是很严重啊！我要说：“哎呀，你这事情算什么呢？人家那个被杀、被侵害啊，被割了好几刀的呢，那才严重。”那我这什么态度呢？我只要这样讲，那对方只要被骂一下，觉得哦，你这个老师这态度太糟糕了，对不对？社会观感不佳。然后把我的嘴脸拍出去，那我真的就不必做人了啊！啊，我当然不是这样的了。我说有类似其他的，或者恶心不改呢，累犯呢？啊，医学上都证明他大概很难改的话，那怎么办呢？啊，这上次我也提过，这种事情会不断出现哈、啊。同学，你只要注意一下新闻，都会不断出现啊。那另外就是强制的心理辅导的这个方法啊，那这其实办法，那这也不是万灵丹，这也不是万灵丹。因为心理辅导，我那时候问过心辅社老师，我说我可不可以找那个加害的同学来，你们辅导他一下。心辅社老师说，我们辅导的原则第一个就是案主要主动，他叫自愿，所以我们不能强制，不能。你可以告诉他有这个选项，他来，那我们就帮，绝对帮他嘛。他不来，我们不能把他抓来。后来那个有法律系老师说，这个都可以强制精神医疗。我们为什么在学校不能强制心理辅导啊？这个有一段辩论。那我现在不知道现在到底我们心辅室有没有接这个强制的
叫信平会送过去辅导的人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啊。另外呢，秦中监控的争议啦，秦中监控叫做 stalking， 到底算不算犯罪？法律上是有争议的。那你怎么跟着我？哎，我要往这走，那么怎么样？你往这走，我就要往椰林大道走啊？奇怪了啊！那有时候呢，像我以前练夜间部，我们家是一条很长的死巷，大概140几公分的长的死巷。天哪！最麻烦的就是外面前面走一个女的，我走在后面我就很尴尬，这样人家以为那前面的人脚步就很快，你知道吗？我家住巷底，对不对？那人家晚上回头看不清楚是我啊，那就他走快，那我只好放慢脚步啊。要是我走快，对方不啊，救命啊，对不对？那我就完了嘛，我哎呀很尴尬。我每次都尽量看着巷子没人我才走进去，这样啊，巷子真的很尴尬。你想，你走在前面，然后晚上有一个人在后面有脚步声的，回头看像个男的，你掏钥匙在掉地上，那我把你捡起来，那还值得了吗？那恐怖片可以这样开始的，啊，你马上吞一颗喉糖，然后啊才叫出来的。我看了广告，我就觉得，哎呦，不要这样子开我们玩笑，我们以前就这样很怕被这样误会，这样哈。啊，性别意识要提升啦哈，有的人觉得没什么，那就性别意识不够高的关系。那有人觉得很严重啊，像开黄腔啊，大部分男老师年纪大的男老师跟教官啊，以前年纪大的教官觉得开黄腔是正常的事情，表示我们是马吉，我才给你开黄腔了 啊。那现在当然开黄腔就绝对不是马吉了，这样哈、啊。这是为什么熊马吉的电影是17禁啊？啊，那熊实在是，他为什么需要吃东西？他不上厕所。那为什么还有什么性行为的动作？真的蛮恶心的。我就怎么想出这种？因为听说那导演是拍那个美国那个漫画叫《Family Guy》的导演啊，就是有一点小色色这样的哈。美国人有时候很喜欢表现自己的那种自由主义这样哈。好，那相关法令这些了哈。那这个至于性暴力这个，因为我们大概都讲了，我就不再细说。那是以前我在别的场合特别做的整理哈。所以这个119页到120页以后我都不说了，这个我们都在前面其实断断续说过啊。那这个最后我这边加一个，在121页这边啊，这个爱情的爱呢，有的时候不是只有男女之间的问题而已啊，也可以是男女之间，也可以是家人之间，也可以是社会人之间的关系啊。所以在我研究的一个对象叫孔德，孔德不是中国人，孔德是法国人啊。但是孔德曾经有一个口号，就是要把爱当作爱啊、以爱为基础啊，以秩序为什么，然后以进步为目标啊。我觉得这个在任何社会其实都是可以适用的啊。这个就先讲到这里。